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下一个主题哦，叫做政治参与与选举。好，政治参与与选举。首先第一题，选举权应该是普通、平等、直接、无记名，下列叙利叙述何者错误？错的就是 A 选项哦。妇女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前没有投票权。好，这个是违反什么？普通原则，这是选举权里面的，我们不要去想说叫做性别差异，那就不平等嘛。可是我们在讲选举的原则是，为什么别人有我没有，这个是不普遍，所以它是违反普通原则。好，那什么叫做平等原则？要每人一票，每票等值。好，所以大学的可以多一票，好，那就是违反平等原则。好，是这样的。好，接下来看到第二题，立法院三读修正通过，将民法的成年年龄下修为18岁哦。那小明今年19，下列叙述何者错误？对的我就不念了哈。我们看错的是 D， 小明可以登记参加公职人员选举吗？请同学注意，我们现在哈选举，如果说是当投票，当选举人是20，我写一下哈。我们目前的啊，最年轻的是公投，公投是18。投票权是不是哈？那选举罢免要年满20，好，那再往上就是被选举。好，如果是被选举的话，好，里长、明代。不管是中央还是地方民代，好，都是23。好，乡镇以及与乡镇同级的县辖市的市长，还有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原来的乡长，好，改变成所谓的直辖市的山地区 原住民区的区长。26岁。好，再来县以及与县同级的叫省辖市，县市长还有直辖市长。30，再往上，总统、副总统40，好，这是他们的年龄。好，那任期一律都是4年，好，区别在行政性质是连选得连任一次，好，明代性质是没有次数的限制。好，那有一个例外，但是它其实不是地方自治，好，就是我们在谈的里长，里长是连选得连任，无次数限制，好，无次数限制。好，所以我们所属的那个里的里长如果服务得很好，可能长期一直以来都是他，对不对哈？都不换人的，好，里长是没有次数限制的哈。好，接着看到第三题，谈选举制度了啊。那大家知道我们是两票制，好，那我们是两票制里面的并立制，好，和日本相同。好，那有关于并立制的叙述何者正确？对的就是 A 选项，好，对的我不念。我们看一下 B， 好，并立制会产生超额当选吗？不会。好，超额当选是德国的联立制，好，所以 B 选项是错的。好，再来 C， 并立制和联立制比较起来啊，更容易产生党内当选席次相互这个排挤的现象吗？哎，其实并不会哈。好，那并不至于啦。好，那再来就是 D 选项，这个无党籍的候选人没有办法透过并立制来成为国会议员，这不对啊，因为无党籍他不能选不分区，但是他可不可以选区域代表？还是可以的啊。好，所以 D 选项也是错的。好，那为什么 C 不能为什么这个 C 不能选哈？因为并立制它其实有一票选人，一票选党嘛。好，所以党不是唯一决定的因素。
好，好，那再来我们看到第四题啊，谈到呢这个所谓的2018年的九合一，好，那2018年2022年每四年一次嘛，好，叫地方公职人员选举。好，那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对的就是 B， 县市议员是复数选区，而且有妇女保障名额，这个是对的。好，好，那我们中央有妇女保障名额的就是在不分区立委的部分。好，好，那其他部分我们就我们看一下 A 哦，我们没有绝对多数，所以 A 选项是错的哈。我们是单一选区相对多数制，直辖市长跟县市长。好，再来 C， 乡镇市长一样，单一选区相对多数，我们没有两轮投票。好，大家记得，我们没有绝对多数，也没有两轮投票。好，再来 D， 乡镇市长跟县市议员是复数选区制。好，没有两票是复数选区。好，请注意我国哈，从高到低哈，从中央到地方，我们没有绝对多数。既然没有绝对多数，就不会有两轮投票。好，因为我们是相对多数嘛。好，这里留意一下。好，那再来看到第五题啊，下表是大雄上公民与这个社会课的时候哈，写下黑板的这个老师整理的选举制度表格哦，但是这个表格其实是不完整的哈。好，那我们只根据有限的资料，假设它只是有漏，但是没写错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就去对应甲乙丙的顺序哈，跟它对应的选举。好，我们就直接看标准答案就好了哦。B， 甲呢是单一选区相对多数制，同时还有政党比例代表制，那一定是什么？一定是立委的选举嘛，是不是？好，一定是立法委员。好，那再来乙，乙是复数选区制，所以呢立委已经被甲已经是甲了嘛，所以乙应该是什么？地方的议会议员嘛，是不是？县市议员、乡镇市民代表是不是复数选区？好，所以是在这个题目里面 C 的县市议员。再来丙，丙是单一选区，也不是中央的立委，也不是地方民代，所以他只剩下什么？那他也不是中央的总统，所以他只剩下什么？地方的行政首长嘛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好，所以这个丙的部分，好，就是所谓的县市长。好，所以这个考题就是这样看的。好，用删去的。好，因为都各只有一种嘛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既然这个我们就从甲先绑定，因为政党比例代表制只有立委有嘛，所以甲就是中央民代。因此呢，到乙。好，本来只有中央民代的这个平地山地原住民是复数，那再来就是地方民代啦。好，所以乙就绑定要是地方民代。好，那甲跟乙都是民代，所以呢那总统又是中央行政，那所以是不是只剩下丙就是地方行政？好，所以这个题目是这么选的。好，这个是111年初等考试的考题。其实呢这个题目之前在学测分科测验，就是指考齁，也都出现过。好，我们看到第六题哦。第六、第七这两个题目是类似的性质哦。好，强调的是呢甲是不分区，乙是区域立委。好，那两个人呢都同时宣布退党。好，那退党以后怎么办呢？甲是不分区，所以失去资格，诶，他就失去了立委的资格了。好，那缺额当然就要什么？就要递补嘛，是不是？从名单当中递补。那乙呢，因为他人民投他的时候本来就是选人的，所以就算他退出政党，乙仍然是立法委员。好，这里请留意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七题。好，依据宪法增修条文的规定啊，依照政党比例代表所选任的不分区立委，如果就职后丧失原政党的这个党籍，好，答案就是 A 选项啊，由名单上面的下一位来递补，所以不需要再重新的增补选。好，我们看到30页的第八题，从1990年民主化之后，我国立法院的政党生态啊，就从一党独大走向多党制，那现在呢，则是走向两党制。好，为什么他会这样说？大家记得早期是不是只有中国国民党独大？后来有一段时间是不是有亲民党？好，有台联，对不对？好，有各种，诶，相形之下好像，诶，有新党，是不是有各种不同的政党？可是现在呢，好，我们去看到立法院呢，是不是主要是国民两党？诶，但是其实讲到总统选举的时候，柯P是不是看起来好像是全国最大党，
是不是齁，民众党齁，齁，因为呢诶他是这个也有很多人支持他嘛齁。但是其实就我们立法院的生态来讲，这个民众台湾民众党是不是其实他的席次也是很少的齁。所以其实这个蓝白要合齁，这个在其实大家还是有很多部分是需要更多的这个乡人为国，或者是更多的这样的一个理念齁。好，那总之齁，以这个考题来讲，我国立法院的政党生态为什么会变成现在的两党为主啊？那最重要的原因就是选举制度的改变嘛。好，就是选举制度。以前我们的立法委员选举齁，有所谓的复数选区的概念。所以就像我们的地方明代的选举。好，地方明代的选举。好，那所以就是有一些我举例，比如说在高雄市好了齁，有市议员，比如说我们学长。好，我们举例好了齁，比如说这个吴益政先生。好，吴益政，好，因为我们刚好在高雄上课嘛，我们就这样举例。那是不是原来是在亲民党的，对不对齁，市议员。好，那在竞选市议员的时候，因为市议员他是一个选区是复数选区，可以选出很多位。好，所以其实对于候选人来讲哦，真正的竞选对象其实是同党的人。好，因为有三个出来选，可是选民只能投一票，是不是？所以最大的这个竞选对手是同党的人。好，可是反过来讲，要变往内互打。好，好，那如果说对于这个单一的一个政党，好，那如果服务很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形象很清新，那是不是会有一定的选民支持？好，所以呢就能够持续的当选。好，所以这是地方明代。可是今天如果走到中央的明代，是立法委员的选举的时候，是不是小选区只选出一位，这时候小党就很难出现。好，所以呢我们会看到在国会当中主要都是大党，好，就是最多选民支持的中国国民党跟民主进步党。好，是这样。好，那有同学说诶，老师其实也有无党籍出当选啊，这些无党籍通常都是有党退党的，对不对？常常是什么违纪参选啊，退党的这一种的形态。好，所以呢立法院的政党生态其实主要就是因为选举制度的变化，从以前的复数选区到现在的单一选区为主。好，那以前也有不分区。好，我们看第九题。 A 候选人呢在立委选举当中获得最高票，并经中选会公告当选，但是呢被对手 B 指控他其实有贿选，已经掌握制度。好，那这时候呢我们要告的是不是当选人的问题，所以要提出的是当选无效之诉，答案是 C， 所以是以当选人为被告。好，那今天如果认为是选举的过程当中的问题，那这时候可能提的就是选举无效。好，那告的就是选委会了齁。好，第十题，根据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的相关规定，罢免通过的门槛齁，我们要 C， 同意过大过不同意，同意超过四分之一齁。看了这么久，是不是第一次看这么简单的题目？好，不用看另外三个选项的齁，这个叫直接记忆的题型。好，接下来的三题也蛮 OK 的齁，公民投票法齁，很喜欢考的就是不得作为公民投票的提案的事项齁，这个部分我就不用逐题看了齁。请同学注意，根据我们公民投票法的规定齁，人事预算好租税跟薪俸、军公教待遇这种事情啊，这个不能透过公民投票来讨论，好，来表决去影响。好，那请同学注意早期的公投法，同学如果做旧的考题还会看到有一个写投资，所以最早期是五个，但是这个现在已经删掉了。好，所以请同学注意，人事预算、薪俸跟租税不能作为投票的，不能作为公投的提案。好，所以第十一题只有新建合适与否，这个 OK， 好，不是人事租税，也不是预算。好，那第二题，第十二题一样，好，第十二题，可以作为公投事项的就是社会福利。好，那同理第十三题，好，有没有要废除电信法的某一个条文？哦，这个可以透过复决来完成。好，复决。好，那 ABC 好，预算不行，修宪不关公投的事。好，那再来税的租税制度也跟公投无关。好，所以这三题算是相对比较容易的题目。